哇，蓝色的山呢？嗯，这是蓝山山脉，澳大利亚最著名的山脉了。哼，我早就知道了。哦，师傅，这你都知道？熊大鸡师傅，哎呀，真是太厉害了！师傅，山上怎么样？好玩吗？山上呀，好玩啊。不过师傅，我现在又累又饿。好玩啊，那太好了！让我们一鼓作气，冲上山顶吧！请这个燃烧吧！我想先休息。算了，熊大鸡，小龙已经跑上去了，咱们到了山顶再休息吧。好吧。金丁，我好饿，好累呀、啊！熊大鸡，是小龙的声音，越来越近了。小龙，小龙怎么了？小龙，你怎么样？你怎么滑下来了？师傅，这是什么树啊？树里面那么多油，我就是碰断了树枝才滑下来的。小龙啊，凭你师父我多年闯荡江湖的经验，这应该是梅皮树。别听熊大鸡胡说，这是尤加利树，这种树的特征就是没有皮，而且会出很多树油，所以非常的滑。小龙，一定是你不好好练功，走路不稳才会摔倒的。哼，这树有什么好怕的呀？看着啊，这才是真正的功夫呢。嘿嘿，小龙，快扶我起来！哦，我来了，师傅。好了，走吧，去山顶，大家都小心点。讨厌的油，有什么加速？我绕着走还不行吗？哎呀，好饿呀，一定是太饿了才会摔倒的。好香啊！这是烤玉米，烤玉米，我来了！烤鸡翅膀，我最爱吃了。胖乎乎，你疯了！这是玉米。树哥哥，别打扰我，我已经把这个想象成了鸡翅膀了。鸡翅膀。胖乎乎，小声点，草丛那边好像有人。烤玉米，小鸡。走，先躲到旁边看看去。烤玉米，烤玉米，我的烤玉米！你快给我闭嘴！烤玉米，烤玉米，我的最爱！熊大鸡，好吃吗？老鼠狼，你们不准抢我的玉米！这玉米本来就是我们的，还是我烤的呢！笨蛋！胖乎乎，你啰嗦什么呀？有了它，谁还去吃玉米呀？前面是悬崖，你倒是跑啊！别过来！试试的，让我抓住你吧！快把他救回来！救命啊！我的玉米，刚才好危险，还好有树枝。黄鼠狼。是树油，到处都是树油。熊大鸡，我们黄鼠狼又回来了，在这边。嘿嘿，熊大鸡，你跑不了了。胖乎乎，我们上。树哥哥，黄，黄鼠狼，你们太笨了！熊大鸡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哎呦！可恶的熊大鸡，胖乎乎，快抓住他！熊大鸡，
我来了！呀！笨蛋，熊大鸡！呀！两个笨蛋！不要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吃完玉米睡个觉，真舒服啊！熊大鸡，让我吃这么大的苦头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可是瘦高高，这地上都是油，太滑了，咱们怎么抓熊大鸡啊？嘿嘿，我已经想到办法了。藤条，把这个挂在树上，我吊起来从空中抓它。瘦高高，你真聪明。嘿嘿嘿，准备拉好绳子。哦，胖乎乎，把我送下去。好嘞。哎呀，你这个笨蛋！哦，待宰的肥鸡，胖乎乎，摇动绳子。嘿，哎呀！熊大鸡，今天一定要吃到你！什么东西？熊高高，我饶不了你，熊大鸡！怎么办？逃不掉了！不要吃我！难道是？我原来还有这么厉害的拳头呀！小鸡，竟敢打我！好，让你尝尝我熊大鸡的厉害！束手就擒吧！哎呦！空中反踢脚，我找回了年轻时的活力。快往回收，往回收，踢不动啊！不要啊！对方来了个快攻，反手抄脚，哎呀，累坏了，真是不如当年了。最后一招，救命啊！救命！熊高高原来能飞这么高啊！熊高高，咱们还有什么办法呀？有了，只要用橡皮筋勾在两棵树中间做成弹弓，你再把我弹过去，抓熊大鸡就易如反掌了。好办法，咱们去准备一下。再拉后一点，对，在左边一点。好的，准备，放！又是黄鼠狼！太好了，我能从这个树干上离开这儿了。胖乎乎，哎呀！熊高高，你没事吧？痛死我了！熊大鸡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对，抓住它！有了这个木桥，就不用怕油了。还来？这回完蛋了！到我的肚子里来吧！别过来！熊大鸡，这回你逃不掉了！抓到了，抓到了！树油，可恶！我滑，我滑！耶！看你们怎么抓我！气死我了！胖乎乎，把树干放下去。是。好，我们跳上去。真滑稽，可恶，还敢笑！胖乎乎，快一起把树踩动起来，冲向熊大鸡！冲啊！冲啊！熊大鸡，我们来了！天哪！天哪！不好，他把树踢动了！瘦高高，是山羊！不要啊！黄鼠狼们终于离开了，可我该怎么离开这儿呢？快点，快点！
怎么样，抓住你了吧？老爷，老爷，终于抓到鸡丁了！神仙保佑，这次终于能吃到鸡丁了。早知道就不一个人到这么远的地方来了，偏偏在这里遇上这两只黄鼠狼。这鸡丁最适合做的脆骨油香鸡了，那味道呀！快点把我放开！鸡丁，这次游戏该结束了。今天晚上就到你的终点站黄鼠狼的肚子里吧。那是什么？你的手流血了。鸭子。海獭。我是一只鸭嘴兽，你们这两个黄鼠狼还不快从我眼前消失，要不然我就对你们不客气了。胖乎乎，我没听错吧？就凭你这小身板也敢跟我们斗？胖乎乎，你瞧他是不是不自量力呀？是呀，这怪鸭子居然还这么嚣张，不知道可不可以吃掉它呀？胖乎乎，上，用脚踩扁它。好嘞，然后把它做成鸡肉的饭前开胃菜。怎么不见了？笨蛋，它跑到你后面去了。在前面。看哪儿呢？在左边。我在这儿呢。笨蛋，让我来抓它。哎呀，好疼！哎呀，好疼啊！可恶的丑鸭子，打得我好疼啊！好疼呀！哼，你们两个还不快给我消失！快走！丑鸭子，给我等着瞧！你好，小姑娘，看你的样子是游客吧？我是邓迪，鸭嘴兽邓迪，很荣幸见到你。鸭嘴兽。邓迪，你好，我叫鸡丁。那两只黄鼠狼呢？被我打跑了。被你打跑了？对呀。你很厉害吗？那两个黄鼠狼算什么呀？我还制服过鳄鱼呢。你瞧，这匕首就是鳄鱼的牙齿做的。嘿嘿，那些鳄鱼现在对我尊敬得不得了呢。鳄鱼一定是吹牛。你永远也不会知道黑暗里藏着什么。不好意思啊，虚惊一场。没事没事，嘿嘿，鸡丁你就放心吧，今晚你安心在这里睡，有我在，没人敢欺负你。瘦高高，瘦高高，你怎么样，胖乎乎，查探到什么了吗？瘦高高，那怪鸭子一直守在鸡丁的身边，我还差点被他发现了。哼，想不到好不容易盯上了鸡丁，却在半路上杀出个怪鸭子。瘦高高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等明天再说吧，鸡丁一定会要那只怪鸭子送他回到小龙和胸大鸡身边去，咱们就紧紧跟着，找机会下手。嘿嘿，到时候咱们不止要抓住鸡丁，还要好好修理那只怪鸭子。邓迪，你送到这里就可以了，我自己能回到同伴身边的。那可不行，要知道你是游客啊，作为澳大利亚的原住民，我一定要保证你的安全。哎呀，不用了。你看，很快就到了，前面就是我和小龙还有胸大鸡会合的地方。你看，我一个人去就可以了。那怎么行？黄鼠狼再来找你麻烦该怎么办？我一定要好好保护你。更何况还有很多更危险的家伙。更危险的家伙？比方说你脚下踩的这个。等你救我！不用怕，看我的。鸡丁，你看，快扔掉！好吧，你别老是吓我呀。那只怪鸭子总是在鸡丁身旁。树哥哥，那什么呀？你脚下。哎呀！不是蛇。
胖乎乎，你跑哪儿去呀？胖乎乎，快来救我呀！看我胖乎乎的！呀呀呀呀呀呀！你这是在救我还是打我呀？我先走了。胖乎乎，太恐怖了！我不能抛弃同伴。哟，瘦高高，我来救你了！哟呀呀呀呀呀！胖乎乎，你真厉害呀！为了吃鸡的理想，没什么难得到我们。一定要抓住小鸡。我不会游泳啊，怎么办呢？鸡丁，看我找到了什么？上好的渡船。嘿嘿嘿，讨厌的鸭子。咦，有了，邓迪。我饿了，交给我吧。缺个船桨。我还是一个人走更安心。再见了，邓迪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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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。我才不怕你们，看我的！小丫头还挺难对付的呀，哼，你逃不出我瘦高高的手掌心！放手，坏蛋！放手啊！别想跑！嘿！这下糟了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鸡丁，你看看这浆果又大又圆，很好吃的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糟了，鸡丁有危险！鸡丁，我来救你啦！邓迪，快救我！救救我！怪鸭子追来了！放开我，放开我！邓迪，快来呀！我开船！不，放开我，坏蛋，臭黄鼠狼！鸡丁，瘦高高，那怪鸭子又跟上来了！哼，怪鸭子，你再厉害也敌不过这艘快艇，我要把你抓到太平洋去！怎么样，害怕了吧？怎么搞的？怎么不动了？笨蛋，总是要让我亲自动手。放给我，放给我！给我老实点。鸡丁，别怕，我来救你了。接着。鸡丁，现在我们安全了。怎么船在漏水呀？还不止呢，我那个老朋友啊，也不请自来了。鳄鱼！好啊！哇哦！你们给我等着瞧！想不到最后还是做不了鸡料理。